大家好，今天呢、跟各位分享一个哈、在我的学生里面呢、因为他们都刚刚学会劈面，所以说他们都犯了一个哈、会被客人牵着走。为什么他们会被客人牵着走？其实啊，最主要原因自信心不够了哈，刚开始嘛，那自信心一定不够。那你要有自信心，当然要不断的去怎样去累积，所以他们时常会有一个特点哦，客人讲什么哈，他就要硬批出来。其实各位，这没有这个必要了哈，没有这个必要。你只要客人讲什么，你去硬批出来，到最后你会批得很累哈，你会批得很累，而且啊，对方也不会感谢你，对方不会感谢你。那最近来说，我的客人呢、就有来问我啊，他想要找我帮他看宅，然后他问了一大堆问题。哦，老师啊，你有没有做外部的什么煞物的调整？你有没有在那合命啊？反正他问的都是啊，网络上找得到的东西。他找到了这些资料，他会去做一个研究，然后呢，他会认为呢，他懂，然后他就会来提问我这些问题。但是啊，我连看都不想看哦，我就到最后我怎么回答他？我就说啊，你现在所讲的这些东西啊，跟看宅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他说啊，那难道这是跟八字有关吗？我说不是，而是呢，所有的东西你刚刚讲的、要不要做内部摆设，要不要做调整，外面哦煞位怎么处理，这个要实际看宅过。一定要实际看过啊，我才知道啊。你现在在讲的东西啊，我完全没有概念。为什么我完全没概念？首先，在看宅里面，你没问题的地方，我干嘛要帮你改？没问题的地方，干嘛帮你改？那你到底哪里有问题？我不知道啊，我怎么可能会因为你讲的我就知道？难道我通灵的吗？我坐在电脑前面，好，你家西南方吼有煞，我那么厉害就好了，对不对？一定要透过实际勘宅过啊，我们才知道啊，我们才知道这种特点啊。所以呢，很多人呢、他就犯了一个错误，他认为呢，他懂，其实啊，懂归懂啊，可是呢，你会不会用？你会用的话，你就自己去用就好了。那今天身为一个专业在我身上，我老实跟你讲说，所有的东西都必须要勘察过，我才知道重点在哪里。可是为什么客人他已经开始会这样呢？很多客人都会这样啊。那他就跟我讲说啊，他买了房子住进去以后半年多，然后就什么什么出了一大堆问题。那我就跟他讲，是你自己在找答案啊，是你自己在找答案啊。你连问题在哪里都不知道啊！你自己在找答案而已啊，不是你来跟我讲，我来去帮你处理这些哦。你认为的问题不是啊，专业在我身上，我要看过后，我才能下决定，我该怎么去处理这一些东西，而不是啊，你自己在那边，很多人啊，自己生病自己在那边当医生哈，自己开药给自己吃。就是像这样子，真的就是像这样子，所以那为什么我们可以直接就跟客人讲说，你不要这样做哦、你要的话就是叫我去这些问题，我看完以后我再来下判断，而不是你自己在那边啊，当就是说吓自己，很多人都这样子哦，我哪边不顺哦，我去网络找一找，哎呀，原来我八字里面有这个东西。结果呢，批完八字以后才知道根本就跟那个一点关系都没有。那为什么？其实很多客人呢、他就是犯了什么，他以为网络上所抓到的资料他就懂，可是懂不等于会啊，我常常讲的齁、懂不等于会，只要你懂的话，你早就自己去处理了，你还来找我干嘛？那我跟你讲实话的时候，你面子拉得下来拉不下来？你拉得下来 OK 啊，你拉不下来、反正我也无差，没有什么差别啊，反正就最多不去帮你而已吧，
你再去找别人而已啊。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很一个重点。所以各位，当你是一个身为一个命理师的时候，客人啊都会有这一些特点啊，因为毕竟来讲，每个人都希望怎样，自己不会被人家看扁，我自己或多或少懂一点，都会有那种自尊心啊，那很正常的齁。可是啊各位，不管你是命理师或者是你是啊客人，我要跟你讲，自尊心啊摆到一旁去啦，你的运程不好就是不好啦，你自己都没有办法处理的时候，赶快叫一个啊你认为不错的来帮你处理啦，不要在那边自己自尊心多高，那一旦哦在一路垮下去的时候，没用就没用了啦。哦，你现在或许比我好，等到你垮掉来找我的时候，你就比我烂了啦。哦，很多都是这样子啊。哦，我不是说过吗？一年赚1600万，隔年赔1600万，那现在呢，比我差啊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各位不要自己在那边当医生，你只要真的有办法，当然啦，你就不会到处找人了啦。好，我就这样子很明确的讲。所以呢，你身为一个命理师，你要先知道说客人他会有这一些情况。那这一些情况呢，一般我都叫归纳叫什么？不懂装懂啊。很多都是这样子啊，不懂装懂啊。他只要厉害的话，他还要来问你这一些吗？就是因为他不知道啊，他不看不出来啊，他也做不到问题点啊，所以你要有信心啊，了不了解？身为命理师，哪有客人讲什么，你在骂，在事后在那边一直帮他处理的，那个叫外行领导内行，好不好？所以当然你要走到这一步，你当然啦、啊、吼，当然你自己要对你自己的什么学术，你一定要怎样，很有自信嘛。这是很正常的嘛，你一定要很有自信嘛，哦，当然呢，我们要记得一件事哦，客人会有这种特质，可是命理师他也会有另外一个特质，叫做死不认错哦。你命理师也有这一种特质啊，死不认错啊，明明批错了，他就要跟你硬凹啊，凹成对的。哦，像我最近缺个案例啊，我批他6月以后，哎，他的运程总算好了，结果他被人家告啊。那被人家告，哎，奇怪，莫名其妙怎么被人家告嘞？那这时候我要怎么跟他讲？都已经被告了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要根据他后面的运势，好、哦，根据他后面的一个运势。来判断他被告了以后他的一个状况是好还是坏，是会被人家告倒呢还是没有事，要根据这个运势来判断。因为本来就有很多情况啊，他只要在没有运的时候被告，那一定很惨，那他只要在有运的时候突然被告，他就可以处理掉这一些事情。所以我常常在讲，就是说其实有很多东西本来就是突发事件、哦、它是一个突发事件。对于我们来讲啊，一个命理师本来就不是什么东西都算得出来的、哦、你只要什么东西都算得出来，你老早就天下第一人了啦、哦、你不要再跟我讲说你的成就就只有这样，有很多东西本来就是算不出来的，就是突发事件以后才在那边找答案，那都已经在套命了啦、哦、那都已经在套命了，有本事就事先算嘛，对不对？那在这种情况下，当突发事件出来了，我们要根据他的一个运程去帮他看什么时候有运，什么时候哎呀你的运这个没有运，你在什么时候要把这件事情能够处理掉就处理掉，不然的话，只要等到后面的话没有运了，他可能就不行了。好，所以命理师来讲，没有什么一定对的啦。我简单的讲，没有什么一定对，我们也是一般人哈，没有什么一定对的。就老老实实的讲嘛，就算不出来嘛，我怎么知道你突然会被人家告呢？对不对？哦，那
依照我们的判断、哦、我们就从它的运程，那可能是因为什么原因，然后我们根据它后面的运势，我们来做这一件事情的什么应对、哦、所以很多事情呢，本来就在命理里面啊，明明没事的，就突然出现了。那好险，它是可能或许你判断它好运，它出现了这个不好运，可是呢，它是怎样？它出现的这个像这个被告，可是是在它好运的时候，那就是怎样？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的一种情况。好，所以我也不会跟他讲说啊，怎么可能？我说，我也跟他讲，哎，奇怪，你怎么这时候被告？我也摸不着头绪啊，对不对？啊、哦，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命理师啊，哈、哦，他比较会犯的啊，就死不认错的一种特质啊，哈、哦，这个是我们命理师比较会犯的。哦，那就是因为这样子啊，哈、哦，一个叫做不懂装懂，一个叫死不认错啊、哦，所以。你只会听到、哦、命理师永远都在讲说他最厉害最厉害、哦哦、上知天文下知地，然后呢客人呢永远就说、啊、你要听我 我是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、哦、互相在什么拔河的一个情况、哦、那实际上我跟你讲了，哎呦，就算是我对是多一点啦，但是我也是会有错啊，对不对？大概7:3的一个比例吧，这是对的、啊。那我也有错的、啊哦，大致上是这一种比例啊，7:3。啊、哦，所以我也不会觉得说哦，我有多厉害多厉害哈、哦，我也不会这样感觉哈、哦，因为毕竟来讲我就是有错的啊，哦，我不是那种百分之百，就不是这种10:0的、啊。哦，10:0的话，我就可以跟你掐压了啊，对不对？只要10:0的话，我还会这样吗？对不对？哦，所以说啊，这就是老实话啊。哦、可是啊，各位，你到网络论坛，你看到的都是什么？每个都1:1的啊，每个都认为自己最厉害啊。哦、但是我跟你讲，我没有那么厉害啊、哦，我没有那么厉害，我还是有错的时候嘛。哦、我不是通灵的，通灵都会通错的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啊，我们在学命理的时候自己要注意。那在这种状况下、哦、学生为什么？因为你自信心不够，你的印证不够。那当你印证够的时候，各位，我们在批的时候就非常有自信，当然也会有错，可是这个错的点它是比较少的、哦、所以你这样子就怎样可以跟客人不会被客人牵着鼻子走、哦、客人在你面前来讲的话、也不会什么不懂装懂啊，有的时候你就跟他老实讲啦、哦、不要跟我都跟客人老实，你就不要跟我讲这一些啦、哦、啊，你就是这样子这样子这样，对不对啊、哦、就这样就好了、哦、所以记得一件事，每个人每个人的专业、哦、每个人都有每个人专业，每个人皆有专业，不是每个人都全能的、哦、命理师很喜欢当全能的、哦、其实啊、就简单讲就不是什么全能的嘛，对不对？就是个笨蛋而已啊，命理师就个笨蛋而已嘛、哦、就只会命理而已啊、哦、那他不会经商啊，他不会去做事业啊、哦、命理师也不是什么政治人物啊、哦，那些都不是哦，那专业就是在看命理而已啦。哦、那你呢？不是命理师，你可能是一个呢，专业在哪里？工作上，哦，所以说你也不要来 touch 到命理这一块，表现得你好像很厉害。你遇到一些可能要赚钱的，可以顺着你。但是你只要遇到像我这一种的，我连理你都不会理你啊、哦！你不要跟不懂装懂嘛，对不对？我不是之前不是还有一个。哦，所以要帮我算命就被我骂混账了，对不对？都一样嘛，哦，所以这个啊，就是在批命时候，哦，客人跟命理师的一个特点，哦，那我们既然是一个专业命理师，我们要知道我们的东西并不是百分之百，哦，不是百分之百，没有到那么厉害，我们一定有一个容错率，哈、哦。
要容忍我犯错啊，我哪有那么厉害，全部都算对的，对不对？哦，当然你说我算得太烂了，那个真的我就很糟糕嘛，他妈算不到五成，对不对？一半以上是错的，那真的就很糟糕嘛。但是有七成左右，你就要容忍我那三成嘛，对不对？本来就不是通灵的。那同样的，对客人来讲，你身为一个命理师，客人有的时候他犯了这一种自以为是的一种特点，你也要去纠正他。哦，因为他们的专业本来就不是在这里，你就老实跟他讲。好像这个客人说啊，你有没有做什么？你有没有做什么？你有没有做什么？那我就跟他讲说，哎，这些东西哈，都是要勘察以后才来下决定的。哦，不是你现在讲。讲没有用啊，没问题，我也没办法处理啊。那没问题，帮你处理，就变成有问题，那不是更糟糕吗？所以这一个哈，哦，就是我们的一个重点所在哈，哦。这个就是一个重点所在，各位你要清楚哈，哦，你要清楚。好，哦，所以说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客人跟命理师的缺点是什么。那希望呢，客人不要犯这一个，那我们身为命理师，我们也不要犯了我们是最厉害的这一种毛病。好，那今天呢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，大家下次有缘再见，拜拜。